母语脑子啊，这么好的机会不把握，说什么自己吃多了，他给你送药。可是，哎，他吴玉林嚣张跋扈这么多年，什么时候对你好过？怎么关键时候，你反而开始帮他了？可是夫人的确是没有害我呀。对吴玉林就不能客气，要抓住一切机会把他拉下来，不然你在城主府永远没有地位。 娘，您就别逼我了。哼，那天把娘气死了，看着吴玉林怎么收拾你。娘，走回家。娘，这么热闹，先逛逛再说。走路不长眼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哟，我当是谁呢？这夫人都能自己一个人出来逛街了。先前听说夫人英勇救主，受伤昏迷了。 看样子是我家女儿道听途说，夸大其词了吧？哦，原来是王家老夫人，失礼了。这王美人生性不坏，只是性格胆小怯懦，偏偏有个争强好胜的妈。可怜她又是妈宝，最终成为斗争下的牺牲品。啊，要不您和女儿继续逛吧。 我还有点事儿，就先行一步了。夫人留步，我劝夫人不要看扁了我家女儿，她貌似不争不抢，但也不是软柿子。之前你给她的药有问题，我正想拉着你到城主那儿当面说道说道呢。这剧情我还改不了了是吗？又是要动。王老夫人，我劝您别没事找事儿了。好歹我也是长辈。 堂堂城主夫人就这么跟长辈说话的，你可真是无中生有、倚老卖老啊！你看看你把王美人都给逼成什么样了！我告诉你，强加自己的意愿在下一代人身上是不会幸福的。好歹你也得叫我一声娘，没大没小。今天我也不管你什么身份了，老身我跟你拼了！哎呀，城主夫人打人了，把老身都快打死了！ 晚了，回去的方法还没找到，不能再这儿耽误时间啊！夫人，你怎么自己出来了，就奴婢一顿好找。城主夫人欺负人了。呀，王老夫人这干嘛呢？地上凉，奴婢扶您起来。王老太太，小说里王老太太有什么把柄呢？有了，这还有没有国法？还有没有家法了？您说了呢。哎呀，我要去。王老夫人。 王美人是不是还有个姐姐呀？嗯，没有没有。我记得没错的话，如果姐姐当初不跟别人私奔，那王美人是不是就不用替她姐姐嫁进来了？你怎么知道的？嗯，这围观的人越来越多了，一会儿要是真的惊动了城主，等城主来了。 我要不要告诉他这么多年来他娶错人了呢？哼，老身年纪大了，想来也没必要跟夫人一般见识。我们走。哼。夫人，您跟他说什么了呀？这王老夫人可是出了名的不好惹，怎么三两句话就走了？我怎么忘了把王老夫人这段删了呢？啊？ 夫人，你没事吧？别在外面待着，快跟我回去吧。走，你又回去了。吴玉林，你快点出来行不行？我把身体还给你，你给我出来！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，我要回家。夫人，你又在说什么呀？我要派警察过来给您看看。我不听，我要回家。 嘘，西西，你这个贪路王，好好走个路，非要先摔倒，咋了？你怎么缺钙呀？宋毅将军，宋毅，城主的胞弟。
吴玉林的青梅竹马。嫂夫人，你前叫人家小甜甜，现在叫人家嫂夫人干嘛？你好坏哟！大白天挺热的，开个玩笑，开个玩笑。苏衣将军莫怪罪，上次夫人遇刺之后，就变得有些奇怪。我昨日从官委回来就听说了，但是兄长一直在，我也不方便探望。丨儿，你还好吗？很明显啊，这就是许西西写给自己的男儿啊。许西西啊，原来你喜欢这种型的。所以吴玉林跟这个将军胞弟肯定还有感情戏，是全光看情节漏了这条线呢。丨儿，你还是不舒服吗？我想起来了，他在这里不是巧合，他是特地在等吴玉林的。那么接下来他要……玉罗，你炉子上是不是还炖着什么东西？哦，对，炖着炖着我忘了。让你受委屈了，虽然此次暗杀没有成功，但是足以让他宋威忧心了。等我杀了宋威，我就是城主，你还是我的城主夫人。原来还有这一层呢。宋将军，这城内戒备森严，你的兵马怎么进来呀？可怜的灵儿什么都不记得了，但是你对我的好我不会忘记的。灵儿，你是否还记得你我今日为什么在此相见？难道是我们两个约好的？没错，一个月前我们约好在此计划篡位一事。在这儿篡位？这光天化日之下？许西西啊，你怎么把这么重要的事情安排得如此潦草？真服了你了。灵儿，你不记得不要紧，那条密道你可记得？密道？宋将军怎么有如此雅兴来后花园啊？见过城主。什么密道？密报。对，宋将军从关外带来了密报。对于这种正事儿呢，我就不方便掺和了，要不你们两个聊。对了，我屋子里炉子上还煮了东西，一会儿走水了就不好了。你们聊。来书房见我。是。前面是什么人？小的惊扰了夫人，小的罪该万死。这么慌张，你刚刚是不是在偷听我们说话？小的什么都没有听见，小的真的什么都没有听见啊！哼，一般这么说的就是都听见了。小的什么都不知道，请夫人放过小的吧。好了好了，你走吧。谢谢夫人，谢谢夫人。
你个绿萝啊，你可真够讲义气的，把我直接扔下了，害我被城主差点抓个现行。奴婢知错了，夫人不要生气了。我刚刚在路上好像碰到了一个洒扫小厮，我们在花园里见苏玉的事儿好像被他看到了。是谁？我这就去除掉。哎，等一下，你要怎么除啊？当然是灭口啊。绿萝，你也太狠了吧！夫人，您之前跟我说过，但凡有人知道您跟将军的事，都不能留活口。许西西，你还真挺心狠手辣的，幸好有我救了他一命。没事没事，就一个洒扫小厮，不用大惊小怪。哎，对了，我问你啊，我跟宋玉之间到底是什么事情啊？夫人真的不记得了？哎，你快说嘛。好吧，其实您跟宋将军……一尘不染的梦境，天空里缠绵的雨，我翻越千万里，有诗句来铭记你我的相遇。不知此心何寄，任凭斗转星移，心中还有盏灯亮着一息。手中的花已结冰，夜里的梦不清醒，就当痛苦长情，闭起眼睛幻想一生好忘情。梦里你的声音围绕在耳边轻盈，那是我们约好了无人话别离。叶落秋风水依依，如初见的你多美丽，余生都关于你，连风景都唱起，一生过往的尘随风飘，都化作思念不可及。